者林慧琴台北报道，卫福部疾管署统计，上周类流感门急诊就诊77444人次，较前一周增加 16%， 并新增14例流感重症，另再增5例死亡个案，且近四周发生17起流感群聚案件。疾管署副署长罗一军表示，预计下周会进入流行期，而本周末是逢元旦连假，可能会先出现一波流行小高峰，民众出游或跨年要注意卫生防护措施。疾管署防疫医师黄婉婷说明，新增14例流感重症中有12例未接种本系流感疫苗，年龄最小的是东部5岁女童，罹患慢性疾病。至于5例死亡个案，包含4女1男，年龄介于55至80岁，患有糖尿病、心血管疾病、肾脏病、肺部及其他代谢性疾病，也均未接种本系流感疫苗。罗一军指出，目前社区流行以 B 型流感为主，相较于 A 型流感更容易出现小腿肚等肌肉酸痛症状，可提高警觉。预计流感疫情高峰会落在农历春节前后，但本周元旦连假应该会先出现一波小高峰，提醒民众公费流感疫苗尚有约19万剂，符合资格者赶快接种，以提高防护力。疾管署疫情中心副主任郭宏伟强调，从今年10月至今累计76例流感重症，其中8例死亡，包含2例 H3N2 型、6例 B 型。疾管署呼吁民众不可轻忽流感病毒带来的严重并发症，除了平时要落实勤洗手及注意咳嗽礼节外，也要尽量避免出入人潮拥挤、空气不流通的公共场所，以防病毒侵袭。